那这吓唬你怕不怕？再吓唬你找谁帮忙啊？你找谁帮忙？找谁帮忙？找谁呀？找妈妈呀！对呀，他们在拉宝，你的粮还有没有啦？你看看那里还有吗？饭饭还有没有啦？你的饭饭还有吗？你看看还有没有了？说话。那宝绳呢？你绳呢？去把绳拿来，咱们走了去。绳，去把绳叼来，咱走了。去把绳叼来去，叼来咱走了啊。这里的戏啊啊！哎呦我去！我这哎呦我去！有啥说的了？还这样说？哎呀，行啊！哎呦我去！我去！走多少岁？这大肚子！我去！哎呀，你说哥哥吃点东西把你馋的。哥哥快给点吧，你看把拉宝馋的。